嗨，欢迎收看绿鱼加油中，我叫马洪志，皆さんこんにちは。今天我们学习一下一个马夏天的庙会。日本是叫夏天，有很多很多庙会，然后比较大的话，其实规模比较大的话就是一些广播，但是最大的问题是这个广播是到底是说什么，因为广播嘛，所以其实听力难度比较高，所以我们一起试试听到底是他们说什么。好，那我们就开始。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特急小原夏祭り号新宿行きの発車時刻は午後8時32分です。まもなく臨時特急が発車いたします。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お急ぎください。繰り返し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好，全部听得懂了吗？其实这个虽然是速度比较慢，但其实因为马比较周边比较吵闹，所以听力难度还是挺高。那我们这次是下一个，就是也是同样的视频，但是有一个字幕，我们一起看一下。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特急小原夏祭り号新宿行きの発車時刻は午後8時32分です。まもなく臨時特急が発車いたします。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お急ぎください。繰り返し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好，怎么样？这次是字幕版，有字幕的话应该好一点，对吧？那接下来是到底是他的说什么，我们一起看一下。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お客様是客人，然后ご案内是介绍，然后申し上げます就是尊敬语的谦让语的一个我说一下那样的感觉，所以我给客人说一下一个介绍，是特急小原夏祭り号新宿行きの発車時刻は。这个特急小原夏祭り号就是一个名字，就是一个电车的名字，然后就是新宿行き去新宿的一个号，然后発車時刻是出发时间，然后は就是是，然后午後8時32分です。下午嘛，晚上8点32分，这个是可能这个听力中可能最简单的吧。对，午後就是下午ですね。然后接下来是まもなく臨時特急が発車いたします。まもなく是快要，然后臨時特急就是暂时的特急，就是不是每次的一个特急，就是特别的，因为是夏天的庙会。然后発車いたします、就是开始出发。然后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お急ぎください。利用的客人的话，如果你是利用这个车的话，请着急，因为马上出发，因为日本是一般是这个8点32分的话，一般真的8点32分就出发的。然后繰り返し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繰り返し是我再重复说一下，然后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是刚刚开始说的那样，对，刚刚开始给客人我说一下，就是繰り返し。那我就这次还会同样的话题再次给你们说一下，这个意思了。好，复习好了吗？最后是还是听没有字幕版，我们一起看一下。如果你真的不知道的话，我建议还是你可以重复视频，重复看一下。如果听到，然后最好是跟我一起能读下来，这样的话，或者跟那个广播的人的那个速度读下来是非常好的一个听力和提高你的口语水平的一个练习。好，那就开始。お客様に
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特急小原夏祭り号新宿行きの発車時刻は午後8時32分です。まもなく臨時特急が発車いたします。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お急ぎください。繰り返しお客様にご案内申し上げます。